方为大家来支持勉励祝福。非常感谢咱明主持吼，感谢咱民政局长江仁煌局长，还有咱市议员李宗成、陈怡贞议员，还有咱民政局咱的陈王田科长，咱的区公所。咱的副区长张介军，还有咱宋科长，咱的科长，还有咱大队长、副大队长，咱的副大队长是张永军，还有咱第6大队土城分队分队长洪玉仁。所率领咱遮的消防队，咱遮的好兄弟以及咱现场真济咱的记者朋友对咱新宝庙拢甲咱报即个正面的逐间若记者会拢真踊跃来甲咱参与咱遮的记者媒体先生，感谢。搁有咱新宝庙管理委员会，咱的副主委。咱的彭英师，咱的郭志伟，还有搁有咱监察会，咱的郭金田执行长，咱代表会，咱的张维斌，咱的主席，搁有陈海祥副主席，以及咱蔡水员文宣组长。你也无抄我也毋捌你。我。三分局交通组长，歹势失礼啦，我这较无交配较毋捌啦，陈财旺，对，歹势，咱的代表的副主席陈财旺，搁有欠一个副主席无来以及咱现场，咱遮的。委员会、监察会、代表会以及咱的顾问贵宾，大家午安，大家好。伫遮较占悬代表咱本庙管理委员会主任委员地清池，来向各位请安问好。伫遮人仔无用的当中，大家拢会当来参加咱。每年一年一度野春牛国际高空烟火嘉年华这个记者会，咱每年这个时阵伫这个过年过第2个礼拜六，拢会来举办着咱这个活动。咱今年特别无共，就是讲咱的高空烟火比往年搁再静止。搁再比过去，这高空烟火攀炮，拢总搁再较规模搁较大，包括搁加上咱500台的这无人机，要伫咱的圣母庙的空中要来表演，以及咱4颗链灯，咱拢有这个灯光秀，配合高空烟火，配合这个。炸攀炮，这个灯光非常的水，所以这次来咱圣母庙来遮观赏的这个朋友拢会当指挥票价。搁有咱的重头戏，就是伫咱的唱春牛。咱这只春牛，咱今年度嘛拢有改良甲咱过去这个春牛拢用迄个内面拢用竹竹做的，为当时会有迄个铁钉咱今年度拢改良，我地当的讲改良甲拢无用竹内面嘛无支铁钉拢用即个纸
抓固起来、抓定的这个骨架。啊，所以这厝咧抢春牛，会使讲足安全的。啊，这个春牛皮嘛较薄啊，毋比像过去前当万年古春牛，高甲一只两只高，足高的，啊歹掠，吼歹抢。啊，所以这厝加足薄，加足轻，啊内面的安全，做甲改良较足好。所以一年一年吼，豆豆啊，甲改良甲足好。你看头前遮维护嘛，维护甲足安全的，吼袂讲安尼冲，吼冲甲有当时啊安全性，咱安全性爱放伫第一。啊，这铁器这吼，到时阵会搁包甲去弄入壳里，无要紧，安尼较会使去。啊，无大家咧冲咧下吼。啊，所以咱办这活动，看这闹热，第一就是爱安全。啊，所以针对这点，咱拢直直咧改良咧加强啊。啊，今日记者会小弟较占悬，啊嘛感谢各位，吼，挂着这个遮尔无用的当中啊来参与。最后祝大家这个活动会当圆满顺利，祝大家拢会当阖家平安。万事如意，啊，事事无灾，百节有庆。感谢各位，谢谢。再次的感谢我们陈其富副主任委员的致辞哦，今天说明了相当多的更新，也再次的期望哦，我们是安全第一，来邀请。